慢性支气管炎的长期咳嗽会不会得肺癌？这是一个老生常谈的问题。实际上现在呢，这个肿瘤的一个发生和发展，一部分人来讲，我们认为它是一个慢性炎症造成长期刺激会得肺癌，但是并不是每个人长期慢性咳嗽的都会得肺癌，它是一个诱因，但不是一个关键性的因素。很大一部分人最后得这个慢性支气管肺炎肺气肿的病人不会得肺癌，这个不是一个必然的一个因素，但是是一个需要严格控制仔细的这个治疗。本身这个慢性长期咳嗽会造成肺功能的下降，肺功能的下降可能也造成一个感染或者是体质的下降、免疫力的下降，可能会诱发出肺癌。这是一个诱因，但不是一个必然的一个因素。需要我们如果有这种长期慢性咳嗽的病人，要及时到呼吸科去诊治、去治疗。